大家好，我是樱桃。前些天呢，有个人在停车场把车自己给蹭到了旁边的柱子上，然后我就突发奇想，想试试我的独门绝技——修车。好吧，其实是因为在加拿大修车真的太贵了，我们决定网上搜搜解决问题，死马当活马医。于是乎，开启了修车的各种尝试。无图无真相，先来看看我修车前后的对比图吧。本着省钱的第一要义，首先尝试了网上传说的牙膏法，一刀买了超市特价最便宜的牙膏。需要的工具就是一支牙膏跟一块海绵，如果没有海绵，用家里刷碗的海绵也是可以的，别用粗糙的那一面就可以。牙膏法修复划痕分3步，第一步涂抹牙膏，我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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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第二步用海绵打磨，摩擦摩擦，在光滑的地上摩擦。不好意思，背景音乱入了。第三步，用海绵蘸水把车擦干净，完成。来看看牙膏法的效果吧。作为强迫癌，本癌不是很满意，于是火速去沃尔玛斥资40刀买了一套看上去很厉害的车划痕修复套装以及辅助工具，开启了我第2次的尝试。研读了一番说明书，作为课代表的我帮大家做了点笔记。车的划痕分为好几种，一种就是没有破坏车漆，只是蹭了别的东西的颜色；第二种呢是轻微划痕。第三种就是比较头疼的深划痕了，而深划痕又有2种，一种是只划到车的表层保护漆，第二种呢伤到了更深层的车漆。第二种还需要额外购买补漆笔，由于我没有买补漆笔，所以这个视频呢我就只演示了第一种只划到了车的表层保护漆的方法。由于剐蹭的面积着实有点大，划痕深浅不一，所以呢我就把各种修复方式都尝试了一遍。第一种只是剐蹭到别的颜色的情况，首先将麂皮进水把车身擦干净，然后用抛光乳与海绵打磨抛光有划痕的地方，擦过之后少了一些划痕，但效果还不是很明显，于是开始尝试第二种。此番操作非常耗费体力，建议大家吃饱喝足之后再开工。第一步，喷润滑液，开始用3号磨砂纸打磨。官方说明书呢，说每个地方要来回打磨20次。我第一次打磨的时候很傻，把润滑液直接喷到了砂纸上。大家不要学我的错误示范，请直接往车上喷，直接往车上喷，直接往车上喷。重要的事情说3遍。结束之后，用擦车布擦干净。喷润滑液，然后用4号磨砂纸打磨，其实就是换了一块磨砂纸，重复第一步。打磨完后，用擦车布再一次擦干净，用抛光乳加海绵打磨抛光。最后一步，用擦车布擦干净。擦完之后呢，本癌还是不是很满意，继续发挥强迫症的优良传统，开始作死类似的深层划痕修复。第一步，用修复笔涂在有划痕的地方，一边涂一边心里默言：妈呀，为什么这么多划痕？涂完后需要晾干1夜。第二天呢，进行后面的步骤。第二步，喷润滑液并用2号磨砂纸打磨。2号磨砂纸呢跟1号磨砂纸其实是同一块，只是在不同的面。照片上呢我放的其实是1号砂纸的那一面，大家不用介意，直接用2号即可。结束之后，用擦车布擦干净。4步呢，就开始重复第2次尝试的所有步骤，所以建议大家一定要养足精神再干活，因为真的太累了。首先用3号打磨纸加润滑液进行打磨，然后我们用擦车布把车身擦干净。第6步呢，就是重复用第4号磨砂纸打磨，喷润滑液。喷完之后，我们再一次用擦车布把车身擦干净，最后用抛光乳跟海绵打磨抛光。
最后就是擦车布擦干净，然后就大功告成啦。最后大家再来看一遍我最后的成果。作为一枚新手女司机，修车方面不是很在行，希望各位老司机们轻喷，有更好的建议可以在视频下面留言哦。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别忘了点赞、评论、转发哦。我们下次视频再见喽，拜拜。